玉米生了。因为回了一趟家，玉米自然想起了郭巧巧和郭佐，他们也该回来了。这正是玉米所担心的。郭巧巧就不用再说了，郭佐呢，人倒是不错，可难免架不住玉秀这么一个狐狸精，你也不能整天看着，闹出什么荒唐的事来也是说不定的。要是细说起来，玉米对郭佐的担忧反而更胜出郭巧巧一筹了。依照玉米的意思，当然是看不见他们的好，可是这个家终究是他们的，只要他们回来，玉米也只有强颜欢笑，尽他的力量把这个后妈当好。日子一天天过去了，郭巧巧的那一头没有任何消息，郭佐的那一头也没有任何消息。玉米的担心反而变味了，都好像变成期盼了。然而反而盼不来了。令玉米奇怪的还是郭嘉兴，郭嘉兴从来都不提他们，就好像这个世上从来就没有他们。这样当老子的也实在是少有了。郭嘉兴不提，玉米自然更犯不着了。可玉米反倒不踏实了，老是拎在心里，到底忍不住问了一次玉秀。玉秀拉着脸说，他们不会回来了，郭巧巧早就到纺纱厂去了。玉秀就说了这一句，别的什么都没有了。玉秀只说了郭巧巧，可他怎么知道他们都不会回来的呢？玉米还想问的，玉秀已经离开了。但是不管怎么说，玉秀的预言是正确的。都大年30了，郭巧巧连个影子都没有，而郭佐更是没有半点消息。春节刚刚过去，喜讯来临了。这个喜讯不是别人带来的，而是玉米的女儿。玉米终于生了，是一个丫头，一家子都欢天喜地的。玉米的脸上也是蛮高兴的，而在骨子里头，玉米极度的失望。玉米盼望是一个男孩，没结婚的时候就痛下了这样的决心了，头一胎一定要生男的。在这个问题上，玉米的母亲对玉米的刺激太大了。母亲生了一辈子的孩子，前后7个丫头，为什么？就是为了得到一个宝贝儿子。玉米时常想，如果自己是一个男的，母亲何至于那样？他的一家又何至于那样？真是万事开头难呐。看起来母亲的厄运还是落在自己的头上了。玉米躺在床上，相当怨，生女儿的气，生自己的气，却也不好对别人说出来。好在郭嘉兴倒是喜欢，是那种老来得子的真心喜悦。玉米想，郭嘉兴居然也会笑了，他什么时候对自己有过这样的好脸？这么一想，玉米多多少少也有了一些安慰。母以子贵，郭嘉兴这般疼女儿，自己将来的日子差不到哪里去，还是值了。再接着生吧。真正让玉米觉得意外的是玉秀对小侄女的喜爱。玉秀喜欢的不行，一有空就要把小侄女搂在怀里，脸上洋溢着母亲才有的满足。玉米好好观察过的，玉秀不是装出来的，绝对不是拍自己的马屁，是打心窝子里头疼孩子。他眼睛里头的那股子神情在那儿，装不出来的。目光可是说不起谎来的。玉米想，没想到这个小骚货还有这么重的儿女心，也真是怪了。人不可貌相，还真是的呢。玉米坐着月子，也替玉秀请了假。玉秀便专门在家里伺候月子了，反正收购站的工作也清闲下来了。说起来，玉秀对孩子也真是尽心了，主要是夜里头，孩子回家之后，玉秀睡觉就再也没有脱过衣裳，玉米随叫随到。看起来这个狐狸精这一次开窍了，真是懂事了。
玉米喜在心里，干脆让玉秀把床搁在了堂屋，夜里头除了喂奶，别的事情一股脑都交给了玉秀，主要的当然还是尿布了。玉秀对待尿布的态度让玉米非常满意，玉秀不怕脏。一个人是真喜欢孩子还是假喜欢孩子，尿布是检验的标准，什么样的脏都不怕，那才是真的亲的。即使是做女人的，也只有亲生的孩子才能够不嫌弃，只要隔了一层，那就鼻子不是鼻子，眼不是眼了。玉秀这一点上相当好，像一个嫡亲的姨娘，许多地方甚至比玉米更像一个母亲。玉秀这丫头就好像是一夜长大了，好几次孩子把大便弄到玉秀的黄大衣上，玉秀也不忌讳，用水擦一擦也就算了。玉秀的大衣都脏得不像样子了，玉米好几次要把郭嘉兴前妻的呢大衣送给玉秀，劝玉秀换下来洗洗。玉秀却转过了身去，对着孩子拍起了巴掌，说：宝宝的屎，姨妈的酱，一顿不吃馋得慌。姊妹两个一点一点的靠近了，真的像一对姊妹了。闲下来的时候都拉了家常了，这是前所未有的。玉米想，姊妹真是一个有意思的东西，说起来亲，其实是仇人，结了一屁股的仇，到最后还是亲。玉米和玉秀守着孩子，慢慢的都已经无话不说了。玉米甚至都和玉秀谈论起玉秀将来的婚嫁了。玉米说：不要急，姐一直都帮你留意呢。玉秀在这个问题上却从来不接大姐的话。玉米宽慰玉秀说：没事的，只要是女人，迟早要过那一关。这已经是一个过来人的口气了，听上去知冷知暖的。玉秀好几次都被大姐的热心肠感动了，想哭，想一把扑在大姐的怀里，把所有的故事都告诉她，伤心的哭一回。不过玉秀每一次都强忍住了，玉秀就担心自己忍不住。大姐的脾气玉秀是有数的，好起来了是一个菩萨，真的知道了原委，翻了脸，玉米是下得了手，狠得下心的。从表面上看，玉秀抱着的是玉米的孩子，而在骨子里头，玉秀还是当成自己的孩子，郭佐的孩子了。这是一个迷乱的错觉，令玉秀不知所以。玉米的女儿在怀里睡得安安稳稳的，可自己的孩子呢，还没有出生，在肚子里活蹦乱跳的，其实等于死了。同样的姊妹，同样是郭家的种，没法说的。玉秀最害怕的还是抱着小侄女的时候胎动，一个在手上，一个在肚子里头，一阵一阵的，娇得很，嗲得很，刁蛮得很，老是惹着玉秀，撩拨着玉秀。玉秀在这样的时候真的是肝肠寸断了，又不敢哭，只是睁大了眼睛到处找。找什么呢？玉秀也不知道，只是找，找来找去，却四顾茫茫了，四顾茫茫。